当天下午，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在雅加达东盟秘书处会见东盟秘书长林宇辉。李克强表示，中国和东盟山水相连，命运与共，中方愿以中国东盟建立战略伙伴关系15周年为契机，与东盟构建更为紧密的命运共同体。当前世界经济形势下，双方要坚定维护多边主义和自由贸易，推进区域合作，推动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关系协定谈判取得实质性进展。林宇辉感谢中国长期以来支持东盟一体化进程，支持东盟在地区事务中发挥中心作用，支持尽早达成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关系协定，给双方人民带来更大福祉。